大家好，我是王宇忠，欢迎收听。哎，我说到哪里了？各位看到我们旁边的，我们 Sam Houston 的大学政治系副教授翁履中博士，他不是透过这次不是透过视频了，是坐在我的旁边啊。这次回来是为什么？这次回来主要是受邀参加这个远见高峰会，然后有几场这个演讲，还有一些拜会，所以演讲在哪里？演讲是在这个远东饭店。哦，对，每次都在远东饭店，没错没错。然后这次你的主题讲什么？主题还是围绕着川普2.0时代的台美关系以及美中台的变局。对，我们今天先在这个座谈会之前，先讲一下远见的一些锋芒哈，聊聊我们请这个翁履中帮我们了解一下。不过很有意思，就是你来的，你可在飞机上说一个真的今天的新闻。我们今天的录音的时间差不多是2点多，我们6点多播出。川普又变脸，就在 APEC 他跟中国表达，回答 Blackwell 这个高级晶片禁止，这个本来是个可以有限度的让销路，现在又禁止销路。台湾各大公司这个就紧张了，因为我们是 AI 伺服器公司。台湾很多公司正从台湾这个撤离赴美设厂这个因为川普2日就是前2天又表示美国不会把辉达的 Blackwell 先进晶片给其他人，就意思不太会给中共。然后一改他在10月29号透露可能解禁 Blackwell 晶片销路的态度，短5天内变脸，然后就造成我们股市可能又会产生一些相对性的问题。他永远这样干的。他是啊，如果他不变化，他就不是川普了，他就让你捉摸不定。可是他的变化，他最终还是会回到利益的盘算。那这个变化主要是因为它跟国安有关。美国的国安的团队呢，其实很多人都对于辉达如果要出售晶片，可能会对于美国的资讯安全还有科技战上面，本来就已经被中国拉近距离了。所以现在的美国华府的圈子里面呢，很多人在黄仁勋一直在不断的在推销，就是推广说，要跟中国进行所谓的Blackwell 的这个出口这件事情，其实智库圈里面的反弹，就是政策圈里面的反弹是蛮大的，因为觉得已经拉得很近，如果再给的话，事实上会被拉得更近。可是，在 APEC 会之前，就国安的单位就有建议川普不要这样做。那他在所谓的框边会议跟那个习近平在谈的时候，就泄露了有可能。那回去几天又变了。是。他这样子没关系啊，在美国总统跟高级幕僚之间这样的状态，我们以前觉得君无戏言，但是川普就是要不断的用不确定性来让大家觉得难以捉摸嘛。他的权威是建立在这种不确定性，更何况事实上川普还有其他的卖家可以来出售所谓的辉达的晶片。对，所以我们可以大胆的预测，就是现在对于中国，首先对中国的这个 Blackwell 到底最终会不会解禁，这还是变数不一定完全不卖。另外呢，还有其他的卖家的11月18号、19号，沙烏地阿拉伯的王储就要到华府了。事实上沙烏地一直都想要赶快把半导体晶片也要叫辉达他们到那边去投资。黄仁勋也去过了，所以其实11月中还有另外一个大买家，就是沙烏地中东国家。中东国家如果到了华府，然后签订了某种的协议，我们也不要太意外，辉达还是有地方可以卖。所以黄仁勋呢，也许在中国的部分可能会有点受挫，但是川普也会相对来说没关系啦，我还会去找一个市场给你卖。事实上川普的逻辑一直都是这样的，总是会找到一个替代方案，但是就是要美国赚钱。OK， 好。不过这次好像他回去之后 ，CBS 有访问他，当然也谈到台湾问题嘛，就访问他的台湾问题，就说真的，如果说中共这个侵犯台湾的话，美国会不会主动出来防御？就老问题。他说我不会讲这个事情，就这2天的事情，就是说他认为在他任内，习近平绝对不会动手，他有这么大的把握。就最近的新闻这2天呢，我其实在川普当选的时候，我就说川普当选保台湾4年无平安，就是不会有战争。因为川普的不确定性太高，而且中方已经觉得时间站在我们这边，没有必要去挑战一个变数这么大的一个总统。所以我觉得川普说的呢，跟实际的情况是蛮契合的。但是是不是因为中方害怕他？反而不是，反而是因为中国有自己的步骤，而且按照川普的交手，其实我们可以发现。面对川普第2任，北京对川普的所有的策略都比较强势的回应。在第1任的时候，川普还说你要买东西，还签下大量采购的这个合约但是在第2任的时候，大豆都要拖到最后一刻，所以中方有太多的筹码，在第2任的时候已经掌握了跟川普相处，他就是会塔口，他就是会往后退的。所以其实对于北京来说，根本就不跟你玩这一招。
更像是很有自信的说，你现在要开什么条件，我都让子弹飞一会儿，我慢慢跟你玩。所以川普说什么话呢？包括了说是不是北京跟他，我可以大胆的说，习近平绝对不可能在他面前讲说我在你任内不会侵犯，不会动用武力，这不可能是习近平说的话，这更像是川普在这个表演性质上面会喊出来的话。他们这次所谓的这个就是谈这个框架而已嘛，等于不是主要的高峰会议，就是在这会议旁边开这么一个会。这种的我们经常看到一些在 APEC 会议就是场外会议 side meeting， 对 side meeting 跟这种 summit 就是真的是高峰，就是两个领袖G2两个人要见面的，它的区别性是怎么样？其实 side meeting 当然就这个由字面上来说，就是它不是这场会议的主轴，所以就说，有这个机会，我们再拉开来谈一谈我们两国之间可能在乎的事。那其实这一次的川习的所谓的 side meeting 呢，事实上只是一个确认型的会议，并不会谈敏感的话题。所以之前大家都在预测说会谈什么样的突破，不会有什么突破，因为它的目标是要确认，就是由老大最后拍板，确认什么呢？确认马来西亚的这个谈话，就是何立峰跟这个 Basin 他们在谈话，谈的这些框架，那老大说好，我们就是按照这个来走。其实我们看那个时间呢，他总共才会谈大概100分钟左右，扣掉翻译的时间一半，通常都一半的时间是翻译的，所以大概就是45分钟、50分钟，他真的没有办法谈所谓的敏感的话题，不管是台湾话题、以哈的冲突，还是乌俄的战争，事实上他都没有办法谈，所以就真的只是对照，就是贸易的部分有哪些事情，比如大豆敲定是不是可以买，可以买，买多少他们也没说，事实上中国也没有答应要买多少，就后面人去填空就好了。后面的对，就是只是确认说那我们就会按照之前谈的经贸的部分，主要是一个象征性的意义。可是 side meeting 还是有一些征兆出来嘛？是对这个征兆，就是说，现在川普看起来跟中方的谈判基本上的方式就没有前像那么强硬了。对不对？他还会悄悄话，他出来跟那个态度各方面悄悄话跟习近平讲话，习近平还是那个样子，等等等。你在这边看出什么端倪来没有？就是中美之间现在慢慢平起平坐啊，你可以看到连川普的说话都说他非常非常的荣幸有这个机会可以一起来对话，这个跟过往的差距是蛮大的，而且其实不只是我们自己，有人说会是这个是我们的解读是不是有特别的立场？事实上 APEC 整个会议的感受，包括了各国跟这两强的互动你都可以看得非常的明显，就已经不再是美国主导、美国超强，而是两个其实真的是有点对等的味道了。好，这个等一下我来谈谈。如果说中美已经开始平起平坐了，那全世界各地各个国家，这次你看来了21国的这个说领袖400个多个人参与，整个态势是这样看起来。那这种情况下，台湾会不会越边陲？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I like 103, I like radio。大家好，我是王永忠，欢迎收听。我说到哪里了？我们邀请到我们翁履中博士。翁履中博士呢，应邀回来到远见参加座谈是，然后要谈这个美中台的关系。我们先捷足先登，对不起，远见。你刚下飞机，是刚下飞机，在台湾待6天就要回去，没错，没有时差，脑都挖清楚。没问题。好，那就我们谈到 APEC 会议。我们刚刚讲到说，从这一次 APEC 会议，这个亚太这个经合会看出来，中美双方似乎就是有点平起平坐了，包括川普的态度各方面来讲，然后很多迹象可以显示，然后带的就是韩国的李在明你说日本的这个新上的首相这个高市早苗还包括黄循财也去了，你看21个领袖，然后400多个人参加，已经看出这样迹象了。大家就一直在担心说，他们那个旁边side meeting，这个习近平跟这个川普也没有谈到一个字都没有谈到台湾。当然，我们刚才谈到side meeting是一回事，整个看起来这个趋势，亚太经合已经看起来，中美现在的状态是如此了，对不对？在这种情况之下，所以看到很多东西就开始解禁了，就像这个。我看这个印度也开始跟中国通航嘛，加拿大好像也允许这个中方开始旅游了，这代表这个现象是全世界所有的领袖都开始知道这个状况，以后绝对不可能美国独强了，现在已经是非常清楚的这个态度了，这个变化的还就在这
去年这一年呢？差不多就在川普重新回归之后，就是尤其二任的是在时候二任，而且尤其是在关税战之后，关税战对于全世界给的直接的冲击就是这个美国的老大哥，我们到底可不可以信任，或者是可以信任到什么程度？因为川普的关税战是全球地图炮，没有一个国家可以幸免，但是呢又不碍于美国的市场，消费市场确实是最大的，所以我们可以看到 APEC 所有的国家的领袖，他们还是一样非常的尊敬美国，李在明、高市早苗，大家都还是抱持非常尊敬的态度。可是值得注意的蹊跷在于，他们对于中国也绝对不会是撕破脸的，还是一样坚固，而且看到的中美之间的这个互动，我们刚刚说的越来越像是平起平坐。不要忘了，明年 APEC 主办国是中国，在深圳嘛，没错，所以中国其实也已经算好了，就是到今年到明年之间要铺陈的，就是中国要逐渐的取代美国，来补上这个全球所谓的领导者地位的空洞的这个情况。如果要做到这样，那么中国就必须要展现的是一个王道，而不是霸道。相对之下，美国现在的川普就是一个霸道。这次 APEC 会议，川普因为万圣节先回去了嘛，就变成习近平，习主席在那边扮演出大领袖的这个主导权。在那个情况，他也讲了，他一直也跟各领袖啊见面啊、会谈啊，那个态度上，不管你这个韩国总统也好，或者是新上任的日本首相也好，表现的态度各方面看出来，大家也知道国际局势是什么状况嘛。然后习近平讲说，希望大家不要不要松手啊，就是要互相大家要拉手啊，不要锻炼。他也讲了这样的状态，就是为明年做铺路。没错，你就觉得很有趣啊，因为以前做这件事情的时候都是美国，对，以前拜登时期都在讲说全球化，我们全球盟友站在一起，现在转风水轮流转，好像情势整个批变，变成了中方一直在告诉大家说，我们不要忽视我们全球合作的这种可能性。你看看在 APEC 后面发表的庆州宣言，还有包括了 APEC 针对所谓 AI 的全球的合作，都是中方在主导，这个跟以前大家所认知到的全球合作由美国西方民主国家带领，真的是一个很大的差别。这个川普为什么回去要过万圣节，就先离开这个 APEC 会议啊？他也知道这个亚太从拜登时候开始，亚太这个毕竟要重新回到亚洲是非常重要，这是拜登的一个政策嘛。然后他也没有说不完全维系，可是他就这样子就走了。川普对于整个亚洲，或者是我们必须说，川普对于上任之后，你看他对于拜登时期所讲的印太战略或者亚洲盟国，事实上川普一直都没有特别的重视啊。川普的眼中，他看见的是全球地缘经济，而不是全球地缘战略，因为他认为拜登时期在讲的所谓地缘战略，强调亚洲的民主价值，但是在川普的眼中，这些国家都是讲不好听就是小弟等级，日本韩国本来就要靠我，台湾更是要靠我，我为什么需要自己去一趟？所以川普的这个思维，他是非常非常大老板的思维，对他来说真的有价值去对决或者是谈判的，就只有中国、俄罗斯这种大的，他喜欢挑战大的。至于是小的、相对的这些比较弱势的盟友，他就是希望说你展现的就是你要求着我，你要捧着我。所以甚至我们看他本来的安排的行程，根本没有打算要留到30号。坦白说，要不是因为要跟习近平见面，川普29号最早公布的行程，29号他就要走了。他如果不是因为要跟习近平见面，甚至他连跟李在明的会谈他都可能会取消的，因为29号本来他的行程只在韩国待12个小时不到，那因为30号早上习近平才会有时间所以30号早上在机场见面。大家说为什么在机场？因为川普的行程本来就是要离开的，要不是因为跟习近平见面，连29号下午要跟李在明会面吃晚餐都是会取消，根本就没有的。所以可以看得出来，其实川普对于亚洲事实上他的重点不在亚洲的。OK， 不过说起来也是然后他就这样子回去了。不过他这次在日本呢，在韩国收获甚多，然后对他的招待啊、招呼啊，李在明也好，这个高市也好，对他的。而且说到高市早苗，这个态度跟以前的日本接待美国领袖的方式不一样，都是男性主义都是那样子的状态。那高市就是牵的手啊、笑容啊，送他高尔夫的这个杆子啊，等等等等。然后
高适的整个外交手段感觉上就比较柔性，是就跟日本以前大异其趣。当然，他以前做过，他是不是做过？高适做过美国议员的助理，也做了喜欢1年 heavy 的 metal，做了1年的这个国会的喜欢重金实习的机会属摇滚。没错，他年轻的时候还骑这个机车，对骑这个打档的机车，这个是很合乎老美的 style， 是吧？对，但是他是自由派的，他是民主党议员的助理，对，所以他是后来回到日本之后呢，因为政治的考量，再加上他自己家乡是比较保守阵营，所以他投入了保守阵营，而且比保守派还要更保守、更强悍。所以对我们之前在他当首相之前的参拜靖国神社什么的，都是完全延续安倍，而且比安倍更安倍。所以这是高适很聪明的地方。你可以说他有政治手腕，你也可以说他有很机灵的一面哦。但是是不是能够真的成功呢？我觉得他这一次当然是展现他的柔软的部分，川普当然很高兴。可是我们川普吃这一套，对吧？川普吃掉，他们喜欢被捧着嘛。可是我们要看细节，所谓的细节是，你看川普只跟他吃了一段工作午餐。事实上，川普以前跟安倍的交往是晚餐晚宴还会把酒言欢，所以到了晚上，其实见高适，他没有跟他吃晚餐呢，他只是按照高适说你要捧我，我让你送礼什么都可以。他怕喝醉了，所以我们说，到底是不是真的觉得高适很不错，还是这个跟高适有什么交情？我觉得可能至少有好感了，但是有深厚的交情，相对来说跟安倍还是有差距，还是要努力了。对了，不过李在明表现已跟以前的李在明很厉害，不太一样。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OK， 好。I like 103. I like radio. 大家好，我是万忠，欢迎收听。我说到哪里了？平常我们跟我们这个 Sam Houston 大学政治系的副教授欧履中博士都是用视讯，这次刚下飞机就来我们这里，非常高兴，非常荣幸我会送卷春菜给你吃，感谢，非常荣幸。OK， 你这次是远见的这个座谈会会回来就这2天会在，因为很多听众会去。OK， 我们刚刚讲到这次川普虽然我觉得他对亚洲现在认为是小地方不像当初拜登说亚太这个区要再回亚洲，不过他就在亚洲整个经合会里面受的待遇还蛮隆重的我说这个日本首相这个早苗对他非常礼遇也很懂得美国味然后更厉害的是李在明这个韩国的新总统，你认为李在明的外交手段对川普这一套投资各方面你的看法怎么样？我觉得李在明确实对我个人来说，就是长期分析国际政治，我觉得李在明这次的表现，就是他上任之后6月份当选之后，韩国之前纷纷扰扰，他上任之后呢，因为他是自由派的，大家会说你到底要怎么跟川普打交道？可是连川普自己本身对李在明之前到白宫之前都没有太大的好感，结果他到了白宫之后，首先他真的是做了研究，投其所好，帽子上面就戴着我们要让美国的造船业再次伟大，然后我们再看他送的礼，包括了这些都是川普喜欢的，还跟川普说，哎呀，欢迎你来盖高尔夫球场，而且在白宫的见面坐板凳1/3都是在讨好川普，而且这一次的峰会也是极尽可能的让川普感受到，我是全球霸主的感觉，所以李在明是很会铺陈的。可是我们也必须说，他在软当中呢，也有一些他的坚持，所以我觉得他特别让我觉得 impressive 的地方就在于。因为我们之前在美国大家可能有听说韩国的三星、韩国的这个工程师在美国被驱赶了，这件事情对韩国的民众来说是有伤的，是有伤的。那李在明一方面讨好川普，但是一方面又要坚持守住韩国的利益。在守护韩国的利益的部分呢，其实他是有做出一些坚持，譬如说3500亿，细节其实他没有签下太多的这个让出太多的利，还在继续谈的。而且甚至他现在还更进一步的让川普说出来的核动力潜舰要帮韩国来打造，由韩华的造船来打造。所以其实李在明在攻守之间呢，我觉得他在现在在整个亚洲的领导人当中可以说是表现非常好的一位。对啊，我觉得他就跟辉达的黄仁勋很像，很厉害。我觉得黄仁勋很厉害。你看黄仁勋他在台湾，你看他跟这些商业界人去吃什么一些私厨他对川普也有一套。他到印度，他跟韩国人大家去吃炸鸡喝啤酒，他的方式然后他演讲该到一个机会的时候该穿皮夹克，该整个穿西装。黄仁勋的公关做的也非常好。
这个是人格特质跟能力，我觉得这个人的能力的问题。我觉得整个全世界，不管李在明也好，你说扫描也好，我觉得整个的方式，台湾其实有点落后，整个态度上有点落后。你说，你看，你说那个高市扫描，他会挖那个什么川普的手啊，这种事情，你说赖清德也好，赖清德现在没有进美国了，你说萧美琴她不可能做这样的事情。当然这个我不能这样去比拟啊，这种就物化女性了。可是真的是厉害，就整个状态，其实你看这些高高在上的领袖，现在的方式都不太一样。对，没错，这是外交手腕嘛。我们讲回来，他们是对川普这样子，我们尤其看日本跟韩国。那日本跟韩国的领袖对习近平的态度是怎么样？你这次看见也很有趣啊。我们刚刚说，其实美中之间在这次的 APEC 峰会当中，可以看到不只是周边的韩国、日本啊，所有的包括新加坡等等的国家，他们对中国的态度一样非常的尊敬。基本上对中国，毕竟中国的领导人习近平并不是像川普这样子打哈哈的，所以大家对于习近平的态度，我们说尊敬的意思是说非常清楚的知道中国就是很强势，中国就是一个强国。那各国呢也都保持跟中国的关系。习近平在这次的 APEC 峰会有跟高市见面，有跟高市面谈，有跟李在明面谈，有跟双边的会谈很多的。所以在这些会谈当中，其实就是中方也释出说他们的要求，譬如说他对高市，虽然日本的媒体有说啊，高市有谈到什么台湾啊，什么话题都有，可是其实中方的态度都是非常清楚的。我希望你告诉我你要怎么做，然后我们再来看未来要怎么跟你交往。高市向来就是安倍派，对台湾是蛮友好的。他对台湾是很友好，他对台湾是很友好，但是他也必须要拿捏分寸，因为目前中日之间的关系，还有韩国跟中国的关系，都不是日韩有办法能够完全脱钩的，这是绝对做不到的。光是地理的条件、贸易的情况，他们都没有办法脱钩，所以即便是高市，也会先讲出来说，我不会拜访这个所谓的这个靖国神社。其实就已经很明显的表态，就是对中国是必须要保持友好的关系。APEC 峰会，我们再一次强调 APEC 峰会包括了他后来的庆州宣言宣布的庆州宣言。庆州宣言更妙了，庆州宣言基本上我自己的解读是根本就是暗讽美国啊，因为就是在讲说全球还是要合作嘛，他讲的就是就是不合作是不行的。那美国就是目前打全球关税战，就是导致大家好像产业链重组，这个重组对于大部分的国家来说是不需要的，包括我们台湾受害很深啊，我们本来有好好的条件的，现在硬生生的把我们的整个产业链给打乱了，那还拉不拉得回来我们都不知道。所以其实庆州宣言可以看得出来，包括中国也是站在庆州宣言这一边哦。所以我们说其实这个 APEC 峰会，我说到明年中国年，就是 APEC 在中国举办，从现在到明年，中方其实现在扮演的角色会越来越吃重，而各国，我们不只是 APEC 国家，包括您刚刚讲的加拿大，甚至是德国副总理马上要访问北京啊，像这些动作，整个欧洲国家现在对中国看到美国的态度变成这样，其实各国也都在调整，就是很现实的嘛。当然，我觉得现在全世界抗中最厉害的，然后态度最坚硬的就是台湾啊，是啊，对，就是台湾，就是如此啊。然后所以谈也不谈啊，就是这个状态，然后越来越缩紧。现在很多的老师跟各方面也不能去大陆了，都要经过先经过要申请，各方面来讲越来越紧啊。包括这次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看林信义就我们政府的代表去 APEC， 林信义这次去年还跟习近平他在旁边聊了天，这次两个人好像就这样子错身而过，没有讲话。我觉得态度上吧，就是整个国际有看这个事情吗？有讲这个事情？其实国际真的没有特别重视台湾，这很惨，这个不要这个样子，很现实的事情。就说，而且再加上大家都知道，美国没有特别的撑腰，差别非常的明显。更何况我们其实APEC 峰会以前的领袖峰会，通常我们都没有办法有政治人物，所以以往我们可能会派企业代表，譬如说张忠谋先生，你可以看到非常明显也很现实。张忠谋先生他如果代表台湾的话，味道完全不一样，为什么呢？因为张忠谋可是已经超越台湾，他是半导体，他自己就代表一个产业，所以张忠谋代表台湾出去的时候，大家全世界基本上都会重视张忠谋董事长这个人。可是我们派出其他代表的时候，相对来说就没有特别的重要。那再加上美国没有特别的展现支持的时候， APEC 领袖峰会，我们的林信义代表当然就会稍微被冷落。
林先生这次不过跟高市有谈了，也希望呢这个台日之间以后能够做所谓的一些就各个国家大量的集体的合作。他好像跟美国的财政部长也碰到了，有 Basin 的有说谈所谓大家希望能够做半导体的这个聚落，很赞成，但是没有确实行动。对 Basin 甚至有发文，可是在他的发文上面连台湾都没有提到，就什么都没有提到，只说跟了某一位先生，就是代表林代表贝特森啊。对 Basin 他自己的社群发文，台湾完全没有提到台湾。好，台湾怎么自处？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I like 103. I like radio. 大家好，我是王伟忠，欢迎收听。我说到哪里了？我们邀请到 Sam Houston 大学政治系副教授翁履忠，今天亲自到了现场，我们付了飞机票来接受中广我的访问。没错，感谢伟忠哥的慷慨。我们是揩油了，又回来参加远见座谈啊，是远杂志办座谈，他每年都办啊。是你参加过几次？这是我第一次，所以非常荣幸。第一次，没，对。然后我相信大家会很关心，其实从这个 APEC 会议各方面这个局势来看，美中台三方面的关系，是因为这个商业啊、政治太重要了，在这个阶段里面。OK， 我们要谈到这么多，这次看起来 APEC 会议，那中美真的是基本上要平起平坐了啊。然后川普的态度看得也很明显，但是川普一直变了。我们今天的新闻又讲说，回答 Blackwell 这个禁止销路了，就跟他自己的想法前两天讲的又不太一样。OK， 那不管怎么样，这个态势已在全世界开始了。台湾现在抗中的气氛还是非常强啊，还是认为还是很多事情要听美国的啊，还是要看日本的整个感觉啊。可是人家日本跟美国基本上这些方面，全世界也看到了啊，也都在改变。印度也跟大陆通航了，加拿大也开始允许这个说大陆去旅游了，很多东西都在改变之中。那现在台湾这次在 APEC 会议离心一去了，你也看到一些迹象。那你目前在座谈会也会谈台湾应该怎么自处，以你个人的看法怎么样？首先，我觉得台湾重中之重是台湾不能穷。不能穷，台湾绝对不能穷，穷了就治短，短了就。可是川普一直讲说，现在台湾包括这些 AI 伺服器的工厂都要去到美国，而且他说在这2年之内，大概4成5成所谓的晶片发展都在美国了。他这个已经都这是台湾的根呢，台湾的这个山呢，造山者这个所有人都会紧张啊。所以我们就说我们的外交的策略跟手段谋略真的要再加强，再进步。因为面对川普，你可以看到世界各国基本上要么是拖，要么是骗。那你有什么建议呢？骗不是我说你有什么建议对台湾自处？我们的建议就是骗川普。说真的是这样，因为欧洲国家也是骗。他们在学中文，我告诉你。对啊，就是现实，但是这是台湾现在很面对的现实。日本、韩国，全世界的所有的国家，你可以看到他们跟川普的相处，基本上都是抱一个愿景。台湾其实已经在学了，台湾现在已经在学，我不知道他们是听谁的，也许听我的广播吧。台湾其实现在已经在说了，包括我们的军备预算，说到2030年到 GDP 5%这件事情，这就是跟着北约走的。北约也是说到了2035年我们会达到 GDP 5%，到时候再说。川普只到2028，对。2028之后的事情谁能够知道呢？所以我们说讲不好听的，就是你有没有办法有这种技巧，让他觉得说我会配合，然后大家会说，其实美国也不容易欺骗啊，美国也会盯着你啊，他是会盯着你，但是有好多的细节。其实你看，包括中美之间的竞争哦，中国对于美国的所有的策略，事实上也都是大框架，让你觉得好像有开放。譬如说稀土，17项稀土当中，事实上在出口的海关还是有很多细节可以限制的，而且还包括了中方是绝对不可能开放稀土给国防产业用的，这是中国的绝对的策略。所以你要用在汽车工业可以，造车可以，但是如果你要造飞弹来打我，不可能的。所以美方得到的讯息是说稀土会开放，其实细节这个魔鬼藏在细节里，还是有很多可以限制的。我们台湾也是一样啊，我们可以说我们愿意上下游产业来到美国来进行投资，可是实际上的细节，对，我们有投审会，我们可以说我们是民主国家，投审会不过怎么办呢？太多可以演的，但是你能不能演呢？可是基本上不一样啊，美国毕竟是个大国哦，那中国也是一样，中国内销这么厉害，是那个池子这么大，你丢个石头进去，它起的涟漪不会这么大。台湾太小。是台湾随便丢个石头下去，那个涟漪就把台湾震了半天，那都7、8级的地震了。
对不对？这个状态，对台湾来说，所有的竞争都不可能是对称的，就绝对都是不对称的一种对抗或者竞争。台湾对美国，老实说也没有什么办法，就是完全的说不，所以我们才会说你要虚以委蛇的跟他跳恰恰，你要很多，我给你，我也告诉你我有困难。美国再怎么强势，也不能说那你民主国家全部都听我的，他在道德上面做不了这件事情。川普还有道德可言吗？我比较少，但是台湾还是有办法，有自己的策略嘛。我说其实日本、韩国也是一样啊。对啊，可是你看现在有个状态，就是说现在这个我赖清德已经上任一段时间了，几乎都快一半的任期都快到了，他还是没有机会进美国。这是一个状态，对不对？没有机会进美国，然后靠萧美琴这些人在旁边，或者是我们有所方法去做说服团等等。说服团你要说服国会议员，要说服媒体。可是现在媒体也有，像《Time》杂志就有学者讲了，就说赖清德是非常 reckless， 没错，很鲁莽的。就是对你整个对这个在美国跟中国的之间的关系里面，你很鲁莽叫这样的事情。那学者跟议员那边你可以花钱想办法，那学者媒体这个方面，然后被人家讲成这样子，然后然后在外交部啊，在很多方面在批评美国的学者或者评论这些 commentary 被批评，私底下要想跟人家和好，我觉得状态都是缓不济急。所以我光是我们看都觉得很无奈。你会很急吗？我每天都在。就是长期都在华府跟这些智库朋友们交往，其实我们看到这个风向在转变嘛，尤其是川普上台之后，其实大家都在揣摩上意，尤其现在的美国，川普是这样的，你会看到最近真的是每个礼拜都有台湾的文章，而且都不是太正面，不只是 Time。昨天在 Foreign Affairs 也一篇文章，也是大胆的提议什么呢？都是提议说，美国必须要思考，要公开的表示和平统一是美国可以接受的选项。这不是第一次了，兰德上个月10月份的报告也是这么说的，选项当中都是要美国公开的表示，美国不反对和平统一，重点是和平，台湾这部门有批评吗？有去批评这些学者的一些意见呢？台湾大家要私底下再拉，就不愿意说，或者是不愿意正视这个美国这些文章，反正讲了就说这是个案，这是个案，但是其实已经慢慢变成一种风向。我们一直在提醒大家，有的时候伤口你要打开来把它清洗，而不是把它一直盖住。台湾现在遇到的挑战是真的让人家觉得很担心的。那面对美国，我们刚刚讲说骗当然是比较夸张的说法，但是更重要的是，你跟美国的交往，你现在找不到一个策略。我觉得台湾现在的问题是不知道怎么跟现在的共和党来打交道。过往都跟民主党大家都讲价值，谈一谈这个进步价值，这个同性婚姻合法化，很得到美国民主派的这个支持。Liberal， 但现在共和党就讨厌这个啊！你越跟我讲 DEI 多元族群，我越觉得你不是我，你跟我痛调就不合。所以台湾现在遇到的很大的问题就是，你有一个印象是你就是民主党那一边的，所以川普身边的什么新右派，他们根本不想要打交道，包括我们的总统不能过境这件事情都是有相关的。那现在怎么办呢？我刚刚说的，台湾不能穷，同时台湾要想办法。两岸之间的关系也是一种筹码呀。两岸之间如果比较和缓的话，美国就会相对来说就知道，如果真的只是因为战争让台湾必须要依赖美国，好像现在台湾自己有路。以前台湾如果表现强硬一点，可能对美国的亚太策略是好的，因为是第一岛链或各方面你可以帮他维系。现在不是这个状况吗？现在你说要制衡美国，就是用两岸关系比较好一点，反而能制衡美国。因为现在的川普根本不像以前，川普自己都打脸自己的这个战争部2027年会战争，川普说不会啊。川普已经公开了讲了，2027年我相信不会，习近平不会攻打台湾，在我任内都不会，那就代表了连川普自己都不想要走所谓的战争的这一条路。那既然是这样，台湾继续在强调有战争，那我们是在挑战川普吗？你讲的是骗人的，其实北京对我们是很有战争威胁的。所以其实面对川普的态度，尤其是川普想要做生意，你要知道做生意你要说服他的是怎么样才能够最有利益。怎么样在中美之间，台湾扮演的是可以是桥梁啊！你要赚钱，我懂，我可以帮助你赚钱，但是你不要让我完全没得赚钱。不过我们也很厉害啊，我们一方面还跟中国大陆做很多生意啊，是。但是我们老板，我们都已经，我们赖总统还是
很凶悍呢。我觉得多听民间的声音吧。好，多听民间的声音。好，所以我们做广播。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I like 103. I like radio. 大家好，我是王伟忠，欢迎收听。我说到哪里了？我们邀请到 Sam Houston 大学政治系副教授翁履中是我们节目的常客了。不过以前我们都是用视讯，你在美国，这次回来参加这个远见的座谈会，待几天。峰会。我们刚刚谈了很多问题，我们现在谈，当然美国川普一直在变每天都在变，但美国的问题也有，因为美国现在 No Kings 也都在游行。美国老百姓有很多人为什么就是我们国家不要皇帝？因为川普太跋扈了，有点像 tyrant。然后基本上他们美国人很多人认为他们的自由越来越少然后他们的这个环境物价越来越高，自由越来越少，所以 No Kings。那这个活动在美国有轩然大波吗？在城市比较多这个民主党的支持者他确实聚集了蛮多的人的。那媒体当然也是比较偏这个自由派的媒体，确实会报道。乍看之下确实是很惊人，好像有几万人的聚集，可是整体美国3亿3千万、3亿4千万人，相对来说还不到那个有办法能够撼动川普的基本盘。川普如果我们真的比较，作为第二任总统，川普现在的民调比第二任的奥巴马、比第二任的小布希都还要高。对，所以川普怎么会害怕呢？所谓的 No King， 我们在台湾可能有人有 wishful thinking 说川普可能会害怕，川普可能会影响，不会的。可能我也来自于德州，我们收到的，我们在南方的保守州感觉的是川普很棒啊，川普是非常厉害的。尤其这次美国大联盟棒球，你看加拿大这么恨美国，蓝鸟队都快要赢了，结果美国到最后还是赢了，还是靠日本人。对，这个川普他有时，你看他也会，他棒球迷啊，他可能又加分了，在美国人心目里面是，就是美国还是比较伟大所以其实加拿大恨死，加拿大恨死，非常无奈的一场。不过真的也是很精彩了。对，不过美国这个党争的激烈还有这个说贫富的分化，还有国债的压力，也是他一直解决不了这3个问题。确实是这样，而且其实现在我们今天是星期2的时间其实就是美国要选举了，美国正在进行选举。当然它不是期中选举，所以关注度比较低一点。可是还是有几个重要的州像维吉尼亚州、纽泽西州州长要选举。那州长的选举呢，现在大家就说那到底会不会有什么样的改变？其实州长维吉尼亚州跟纽泽西州这2个州长都有可能是民主党当选。可是今天的美国的媒体就在讲说，即便是这样也没有办法反转川普的气势。原因是因为民主党现在群龙无首，路线也不太清楚，不太确定。在野阵营，美国的在野阵营相对来说是比较弱势，再加上川普对于共和党抓得很死，非常的强势，要国会都配合他的说法。对。然后现在美国其实联邦政府关门，已经破纪录了，过了礼拜2就破35天的纪录了。我上个月在美国去 Vegas 看 Eagles 演唱会的时候，我们邮局寄东西就寄不出去，下当。这个美国联邦政府会下当这件事情，台湾人不可思议啊！没错，因为我们不是联邦制。对，联邦制就是中央政府跟地方政府完全分权。那一般的老百姓，其实老实说，美国人已经无感了，因为一般的生活你碰不到，大部分的时候你碰不到联邦政府，除了您刚刚说的寄信之外，可是寄信现在也很少人寄了。对，所以大部分的人其实感受不到，顶多像我这次回来就遇到那机场安检，大排长龙。可是绝大多数的美国人，他的生活中没有中央政府要管我的事情，都是地方的层级。所以联邦政府下当这件事情呢，2党的政治人物都可以有更多的自由发挥空间，在政争上面继续来吵闹。OK， 好，我们再讲一个川普的一个重大政策，就是说以巴战争还有这个俄乌战争要停火这件事情，要停战这个事情。可是我们知道，所有你们学政治都知道，解决战争的方法还是看战争。还是要靠战争，所以真的要靠和平来解决战争问题，几乎非常困难。但川普扛上这个了，就没有想到一把它谈到一个阶段，已经停火了，以色列还是轰炸加沙，所以这个问题还是俄乌战争，我看也是一样，搅在那边，这个会不会对川普有很大的一个 burden， 一个过程？不会，原因是因为川普都已经想好他的剧本了，他剧本是我已经尽力了。
你们这样子乱搞。他其实之前在乌俄战争的调停的过程当中，都一直是这样玩的，就说我已经谈了，我已经把你们凑在一起，他总是可以，我们叫做川普赢学，怎么样都是川普赢的。他大不了交给北约就是了。对啊，他就说，你看，是因为你欧洲国家尽力不多，尽的力不够多啊，或者是说泽伦斯基你退让的不够多，我已经尽力了，你要务实，你要现实。事实上，他给乌克兰的条件也很严苛，但是他就会说你要务实的看待。以哈冲突，他也说我已经尽力了，我都已经促成和平协议了，但是你们还去撕毁，那就不关我的事了。所以他基本上想做社会的这个世界的老大，但是你们打不打仗，基本上 basically 他 don't care。他并不是打从心里说我一定要推动成功，而是如果我这件事情搞定了，那么诺贝尔和平奖不给我，他就会吵了嘛。那以巴呢？以巴不一定，以巴这个又是以色列整个对美国的商业，包括川普本身来讲，当他自己的企业一样，都有很多的牵连的。那以巴现在他的态度是怎么样啊？他的态度当然是站在以色列这一边。对啊。所以如果说川普真的要让以巴停火的话，他只要真心的施压以色列，事实上以色列就没有办法继续再打下去，或者是不听话。可是很显然的，他没有真心的施为。所以这两边的战争还是不会停的，不会停的。可是你会知道，川普很厉害的地方就是在找新的事情。他今天宣布要打奈及利亚，他就因为。你就天外飞来一笔，他就突然要打奈及利亚。他说，因为奈及利亚欺负基督徒啊，这就是一个保守派喜欢听到的事情。我要保护我的基督徒，我要保护我的这个保守派的选民，这就是川普啊。所以川普想拿这个诺贝尔和平奖是真的3年，对，他是真的想拿的。真的想拿。所以他来说，诺贝尔和平奖就是因为他不能连任的，他要拿到的就是 legacy， 他就是诺贝尔和平奖，是他真心想要的。你看这个日本的新首相。高市早苗就是准备要提名他嘛？对，是啊，印度也说要提名，大家都说要提名他，很多都要提名他，没错啊，开心的要死。他当然是啊，所以他就如果这么多国家提名他都没有办法，诺贝尔和平奖仍然坚持不给的话，那川普就会这个开始开骂了。OK， 好，我们非常高兴翁履中博士能来我们的节目里面。他在这台湾待1个礼拜，远见的论坛1个礼拜之后要回到川普的国度去了。到时候我们再联络。OK， 谢谢。大家好，我是王伟忠。谢谢您经常收听收看。我说到哪里了？有个消息跟大家分享，我们要来高雄了啊！为什么呢？因为11月8号、9号，我们在高雄的志德堂演出3场明星养老院这个舞台剧啊。这个剧呢，一开始的时候就从高雄开始的，然后我们这次来演3场，各位赶快踊跃去买票，拜托啊！来高雄，我们大家互相见面，谢谢。